女人买十香金豆子，然后把它们缝在一起，竟然做成一件奢华的礼服，所有人都被惊艳到，就连设计师老板看到后都将它据为己有，这也在女孩的意料之内。殊不知这件礼服暗藏玄机，就在新品发布会上，一辆垃圾车竟然开到门口，里面却掉出一堆破衣服。意外的是，女人从衣服堆里钻出来，随后站在垃圾车上拍打车身，可当车子开走才发现，这堆破衣服竟是上百米的长裙，瞬间吸引所有人的目光。库伊拉带着狂笑离开这里，男爵夫人被气得浑身发抖，而这仅仅是个开始。不久后再次来砸场子，就在男爵夫人展示新品时，库伊拉骑着摩托冲上红毯，摘下头盔露出黑白发，一身撒酷的金黑时装格外抢眼，瞬间抢走男爵夫人风头。媒体争先报道，库伊拉瞬间登上热搜。然而就在伦敦展会上，男爵夫人还没下车，就被人用胶带拦住，车门直接被封死。转头一看，库伊拉更是登上他的小汽车，夸得展开裙摆，把男爵夫人挡得脸都不剩。皇家制服配上大红色长裙，再次吸引所有人眼球。起初女孩来到公司，男爵夫人并不看好她的设计，用小刀夸夸地砍掉多余部分，刚一伸手就被刀子划伤。男爵夫人抓起她的手腕，看到血迹的颜色，然后吩咐助手给她找到这种红色布料，对自己的过失并没有道歉。而女孩并不在意，凭借高超的设计，她很快成为男爵夫人的小跟班。这天她意外看到男爵夫人戴的项链竟然是母亲送给自己的传家宝，听到男爵夫人对母亲无尽的轻视和羞辱，库伊拉非常生气。直到这时她才意识到男爵夫人并不是什么好人，于是她想偷回项链。趁着女人午睡，她摸清保安的位置、时间表的安排以及监控的死角，很快和同伴制定出详细的方案。就在男爵夫人的晚会上，库伊拉将会惊艳登场。从没见过这么狠的女人，她将火柴丢在脚下，衣服瞬间被点燃。女人不仅毫发未伤，还快速地实现变装。在仅有黑白色的晚宴中，她的出现惊呆了全场。而她就是为了吸引别人注意，让同伴溜进会场，随后偷走保安钥匙，唰地甩到楼上同伴手里。可打开保险柜，发现里面并没有项链。另一边，库伊拉也被管家抓住，而项链居然戴在男爵夫人的脖子上。就在库伊拉不知所措时，同伴假装服务员送来一盘新鲜的杰瑞，女人吓得大声尖叫，现场乱成八宝粥。库伊拉趁机拽下项链扔给自己的狗子，回过神的男爵夫人发现项链没了，赶紧吹响口哨，让斑点狗去找丢失的项链。听到哨子的声音，库伊拉瞬间惊呆了，她想起小时候一群斑点狗把母亲推下悬崖，男爵夫人同样也是吹着这个哨子，难道他才是凶手？就在愣神时，同伴赶紧把他拽出会场。在知道真相后，库伊拉彻底崩溃，他对男爵夫人的崇拜在此时全都变成仇恨。他决定向男爵夫人展开报复，在公司里依旧扮演设计师，在为自己设计礼服时，正好被男爵夫人发现，派人直接抢走他的设计图，随后把他的设计据为己有。Well, I seem to have found my new signature piece.而他并不知道，正好落入库伊拉的圈套。到了时装展览这天，男爵夫人命人打开保险柜，没想到意外发生了。人们打开保险柜，无数飞蛾却从里面飞出来，所有人被吓得四处逃窜。发布会还没开始就结束了，礼服也被咬得全是窟窿。原来礼服并不是用金豆子缝制，而是一颗颗虫卵。就在这时，库伊拉的时装秀正式开始。看到对手身穿斑点裙，男爵夫人气坏了，还以为他杀死了自己的狗。见库伊拉如此猖狂，男爵夫人通知了警察。众人见状立马逃离现场，却被男爵夫人发现了猫腻。队伍中的胖子不就是送金豆子的快递员吗？等库伊拉回家发现同伴已被绑了起来，库伊拉彻底暴露，男爵夫人已经知道自己的助理其实就是库伊拉。女人也被激怒，放火准备烧掉这里的一切。很快大火吞噬整栋大厦，伦敦时尚的挑衅者死了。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当时有人冲进火场把库伊拉救下来，竟然是男爵夫人的管家，并在这里得到一个惊天秘密。管家找到妈妈的项链，里面竟藏着一把钥匙，再打开箱子是一张出生和死亡证明，男爵夫人竟是他的亲生母亲。当得知自己怀孕时，丈夫十分高兴，不仅把传家宝项链给她，还将所有的家产过户给孩子。可女人生下孩子后，为了得到所有财产，竟然让管家将婴儿杀掉。管家实在不忍心，于是将婴儿交给了善良的女仆，也就是库伊拉的养母。在得知女儿死后，男爵终究因郁而亡。That psycho
cannot be my mother. 得知真相后，他无法接受自己的仇人竟是亲生母亲，这个女人毁了他的一切，必定要让他付出惨痛代价。男爵夫人并不知情，还在忙着筹办自己的晚会。库伊拉开车直接冲进警局，引开所有警员救出同伴，又趁机偷走晚会的人员名单，并以男爵夫人的名义送去礼服和邀请函。到了晚会当天，男爵夫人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，所有人都是黑白发装扮，好像事先串通好了一样，而只有他一个人不知道，他只能强装镇定，举起酒杯。Too cruel. 赢得所有宾客的赞同，可他总觉得哪里不对。这时库伊拉突然出现在身后，扎中他身体，趁机顺走控制小狗的哨子，并在卫生间换好以前的装扮，故意站在悬崖边上。男爵夫人看到这一幕，解开斑点狗的绳子，命令他们把库伊拉推向悬崖，谁知斑点狗却乖巧地坐在旁边。 Hey there, mother.他假装上前道歉，却突然把库伊拉推下悬崖，所有人都被惊呆了。这时他感觉到不对，可是已经为时已晚，所有人都亲眼目睹这一切。最后男爵夫人被警察带走，将会受到法律的制裁。而掉下悬崖的库伊拉打开裙子里的降落伞，并没有死掉。故事的最后，库伊拉继承了所有遗产，并成为时尚界的新领袖，片名黑白魔女库伊拉，一部超燃的励志复仇爽片，原片好看，值得推荐。感谢关注蛋蛋，下期更精彩。流血的观音捧出一尊佛像，咔嚓把它丢在地上，接着发生神奇的一幕，佛像全身开裂，快速变大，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增长，脑袋变得比人都大，下一秒直接穿破百米高的屋顶，而男人站在佛像手指当中，佛像想把他拍成渣渣灰，幸运的是男人掉到房檐上，而佛像并不想放过他，哭哧一拳夸的砸向男人，还好他反应快躲了过去，但疯狂的逃跑后发现前面没路了，这时同伴扔给他武器，就在关键时刻，陈好及时拿到等离子枪，一炮就把佛像手臂炸烂，也差点把陈好震上了天。然而失去一条手臂的佛像变得异常可怕，但男人猛地一跃，使出致命绝招，却被佛像直接吃进嘴里，佛像开心地露出西班牙，同伴伤心坏了。可陈好并没有死掉，还在里面连开数枪，疼得佛像抱头痛哭，随着砰的一声爆炸，百米高的大佛瞬间化成渣渣灰，接着圆球冒出神奇的蓝光，陈好竟然被一点点地传送回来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原来这天一个醉汉掉进铁轨，所有人都见死不救，一个男人冲下去把人救上来，可自己却怎么都爬不上来。眼看列车越来越近，关键时刻陈好想把他拉上来，却不想直接被拽了下去，结果两人全都完蛋。可下一秒两人竟然完好无损，被传送到一所诡异房间里，身后赫然出现一个神秘圆球，更诡异的是圆球突然发射出激光，夸夸地打印出左脚，随后刷刷地打印出右手，接着是整个身体，很快一个湿漉漉女人被打印出来，所有人都蒙圈了，陈好赶紧给女人披上衣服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时黑球上面出现汉字，原来他们都已经领了盒饭，现在的生命归黑球所有，并可以随意支配。突然黑球猛地展开，两边装着奇怪的武器，而里面还装着一个光头男人，右手触碰居然还有温度，这简直太诡异了。而黑色箱子上还写着他们的名字。更诡异的一幕发生了，陈好的双腿瞬间消失，其他人也都一样，身体被空间切割，随后莫名被传送到大街上，前面是个瑟瑟发抖的小孩，还长着一头小葱，几人快速凑上前，小孩拼命的求饶，可男人还是狠心的开枪，结果却没有任何反应。下一秒，这是一把大葱掉在地上，竟然是葱星人的爸爸，他势必要这些人付出惨痛代价。这是可怕的葱星人，他的儿子刚被男人击毙，这让他彻底崩溃，哭哭几下就捏碎男人脑袋。就在他要解决掉下一个目标时，一个身影突然出现，将葱星人冲到了墙上。没想到圆球里的紧身衣拥有超级厉害的战斗力，但还不能伤害到葱星人，两人转手就被扇飞出去。同伴见状赶紧打开箱子拿武器，却什么也没有。关键时刻他只能放出大招，夸他砸向坏人脑袋，居然没有任何作用。就在他要被葱星人吃掉时，突然一道锁链飞来，紧紧缠住他的身体，并且死死钉在了地上。接着一道白光闪过，藏在幕后的同伴来了，接着扣动扳机，解决掉可怕的葱星人。原来黑球的目标是让他们杀掉潜伏在周围的外星人。第一个任务完成，他们又被重新传送到房间里，领盒饭的人将永远消失。这时房间里又出现三人，而新的任务也随之开始。老人被传送到停车场内，而孙子却走散了，还一头撞上了目标人物。两人还没来得及逃跑，外星人直接发出白光，干掉了他们。等其他几人传送过来时，已经来不及了。眼看田中星人已经蓄力，可男人要开枪时，发现武器还没有传送过来。
男人要开枪时，却发现胳膊只有一半，右手赶紧在另一个空间里摸索，快速捡起武器并死死握住。就在坏人准备发射时，武器这才传送过来，并且快速的加载完成。虽然两人同时出击，可巨大的冲击波还是把男人打飞出去，还好有战甲的保护。可外星人看到摔坏的收音机，瞬间变得十分暴躁。他晃了一天脑袋后，准备放出贼厉害的大招，男人吓坏了。可他突然转头射向一旁的同伴，这下完蛋了，外星人唰的飞起来，把男人直接砸进大楼里，夸夸的疯狂输出。男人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把战甲都吓吐了。眼看男人就要完蛋，下一秒陈好冲了下来，赶紧抱住田中星人，靠着战甲的超级能力，竟然把对方活活勒死。虽然危机解除，但同伴已经没有了呼吸。就在这时，田中星人突然站起，变得更加可怕，唰的一下把所有人崩飞，接着把陈好按在汽车上暴打。眼看他又要发射光速，同伴抡起纯铁的木棍，夸的干在他的脑袋上。谁知外星人没事，倒把电表干短路了，接着又是一顿疯狂输出，甚至暴踢他的坤坤。坏人却面无表情，下一秒卸掉他的武器，直接把女人扔飞出去。接着他的身体旋转360度，嗖的朝陈好跑来，又是没完没了的捶打，正好被烦坏了，竟意外开启战甲能力，一拳下去把外星人怼进汽车里，即使 CPU 都着火了。田中星人还在不停的输出，就在生死关头，陈好摸索到地上的武器，率先扣动扳机，这才彻底解决掉这个怪物。任务完成后，几人又被传送到房间。由于陈好的突出表现，圆球给他7分，如果拿到100分，将会重获自由，或者选择复活死去的人。画面一转，男人回到自己的家里，看到身上穿的战甲，他确定刚才发生的一切都是真的，价值上亿的战甲有多厉害。只见男人快速助跑，接着搜的纵身一跃，竟然跳得比电线杆还高，夸得平稳落地，并且摔得发型都没乱。接着拿起9.9块的平底锅，双手轻轻没用力就捏坏了。不知道这样的战甲你想不想来一套，想的扣一。很快迎来第三次任务，黑球快速弹开，这次要干掉暴行人。随着倒计时开始，他们被传送到一处建筑物前，乍一看并不像有什么怪物，可门前的石像看着有些奇怪。小伙想试试武器，结果却意外打爆一个，另一边的石像却活了过来，抬起巨大的香港脚想把男人踩碎。所有人吓得连连后退，陈好却显得十分淡定。眼看石像又出一个大逼斗，还好男人靠着灵活的走位轻松躲过暴行人的攻击，随后趁机扣动扳机。随着一声剧烈的爆炸，他们终于完成了任务，可倒计时都结束了，他们都没有被传送回去。奇怪的是计时器又重新启动，这说明暴行人根本没有死。这时同伴从里面逃出来，原来房间里还藏着终极 BOSS。 几人刚进去，看到的却是千手观音佛像。然而下一秒，千手观音居然活了过来，突然对男人发起攻击，还把手里的武器打掉，接着夸夸的一顿输出。男人拼命挣扎，还好被同伴强行拽了出来。看到如此厉害的佛像，队友也已经身负重伤，大壮只能迎难而上。突然千手观音从身后出现，瞬间砍断一尊石像，还好他躲闪迅速，虽然举起武器但不敢开枪，反过来被千手观音偷袭。关键时刻安娜开枪，这才挡住千手观音致命一击。可就在这时，女人被千手观音打飞出去，胳膊也受了重伤。看到对方亮出数十把宝剑，女人再想开枪，却发现武器已经砍掉一半。难道所有人都要完蛋？大壮终于克服内心的恐惧，亮出自己的大宝剑，夸的冲上去，可再怎么勇猛也抵不住千手观音的利剑，最终还是被打飞出去。关键时刻女人冲上前，身体瞬间被扎成蜂窝煤，看着队友死在自己怀里，男人彻底被激怒，夸夸的跟观音正面硬刚，可双拳难敌牵手，最终也领了热乎的盒饭。此时只剩陈豪一人，他用尽全力勉强站起来，竟然激发战甲的力量，双腿变得粗壮有力，直接一个跳跃拿到武器。然而空洞扳机后，子弹却被反弹出去，竟然打出千手观音的二级形态。只见流血的观音拿出一尊佛像，掉在地上的瞬间，佛像竟然快速变大，直接冲破百米高的房顶，佛像想把男人拍死，还好他掉在房顶上。见佛像又举拳攻击，正好竟然纵身一跃，想暴击佛像脑袋，却被他一口吞进嘴里。可男人在里面夸夸的开火，疼得大佛捂住脑瓜子，下秒脑袋瞬间爆炸，身体倒塌变成渣渣灰。任务终于完成，在倒计时归零之前，几人被传送回房间，正好累积20分，还差80分才能开启复活功能。那么你觉得他能拿到100分吗？这是漫改电影《杀戮都市》，你觉得动漫版本的好看还是电影版本的好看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感谢关注蛋蛋，下期更精彩。